大晴天，我发现我昨天补的这个裤子，就这条裤子，我这个屁股这儿又漏风了，它整个布料，就裤子的布料就已经腐朽了，只要绷太紧，比如说蹲下来一蹲，就能听到屁股后面撕拉撕拉的那个布料撕裂声，还是得买一条新的裤子吧，不然我这个换不过来，因为我就2条裤子。现在我发现我屁股这儿漏风的，没事儿，这儿人少，还能穿，问题不大。早午饭吧，我现在有点饿。现在时间是10点过，这个是网友送的一个黄焖鸡肉饭，自热米饭。耐温120度。菜，这是菜，这个是加热袋，这个是米。这个料包好少啊，2个料包加起来可能还没有100克。2个料包，我看一下怎么做。先米饭放进去。口感不太好，这种应该。水。然后料理包，这感觉类似于一个盖饭，哎，闻着还是挺香的。就是这样。这个加热包，倒水。常温水超过发热包即可。盖上盖子，不知道什么时候能。哇，还是挺快的发热。还是很烫。不知道味道怎么样。拌饭只能算是拌饭，黄焖鸡拌饭，就搞不好这盒黄焖鸡饭里面食材成本还没有这个包装成本贵。好，拌开了这个饭。怎么有点酸？是变质的酸味吗？没闻到什么其他异味，应该没有变质，只是放了醋可能。这个重制米的口感还不错。我记得之前几年以前吃的这种自热米饭，它的口感比较糟糕，就完全没有口感。但这个还有口感。而且口感还不错，有点弹牙。可以吃，但肯定说不上好吃。跟饭馆里面的黄焖鸡完全不像，就没有一点像的地方。吃饱喝足，躺一躺。我现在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不知道是感冒了还是怎么了。我现在脑袋非常晕，然后有点恶心，想吐，浑身没劲儿。昨天晚上因为去那个驿站充电，那个驿站的空调非常冷，被空调吹感冒了，有点难受。我现在连玩手机的劲儿都没有。盯着手机屏幕不动，会感觉恶心、呕吐那种感觉会更强烈。躺着也不舒服。网上买点药吧，是买头晕的药还是买恶心的药？
我现在已经下单买了感冒药了。我这个额头上还有身上有点冒虚汗的感觉。现在这个温度其实不低，但感觉有点冷。这个药怎么还不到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那条狗一直在这附近叫。它是一条母狗。哦，这条狗好像卡在那个，卡在这个台阶里面了。去找你妈妈！怎么回事？这狗是生病了吗？它是生病了吗？走啊！它失去平衡了，应该是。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它这半边的身子好像没有平衡力了，它等会儿应该就好了。那个母狗还是挺聪明的，它见到小狗被卡住了，它知道到处狂吠。哎呀，我操！我现在重病之躯去救了一条小狗，药应该到了。买的那种颗粒，感冒灵颗粒。等会儿睡觉之前再吃一包。我买了一个对酰酚氨基酚片，这个是止疼的，就吃一种吧，就吃一种。2种感冒药都吃的话，我怕药量超标。等会儿睡觉之前再吃。躺起来，躺起来。我猜大概率就是昨天晚上吹那个空调，因为我在那儿充那个充电宝嘛，我一直吹着那个空调，那个空调开得很低温度，所以说吹感冒了。其实今天早上的时候就有一点症状，就感觉有点头晕，但症状不强烈。到今天下午，就大太阳嘛，很热，然后躺在那个工棚下面的折叠床上，散热不行，致使我这个症状加重了。看来我是无福消受空调的。躺下来，躺一会儿，希望这个能好一些吧。Day 2。感觉好了很多。昨天还说再吃一次药，结果一觉睡到了第2天。现在脑袋不疼了，也不晕了，就有一点点的胀，然后
恶心想吐的那感觉也没了。就吃了一包那个感冒药，我再吃一粒那个感冒药吧。今天应该就差不多就能好了。看来感冒还是得吃药，硬顶的话可能不容易好。好吧，再睡会儿回笼觉。